三个笨贼盯上了千万富翁的儿子，不曾想一个不留神，婴儿跑进了大猩猩的房间，眼看要被抓走，婴儿向大猩猩伸出小爪子求救。让三毛崩溃的是，大猩猩还真的过来了。他起来了，我很怕呀。闭嘴！此时大毛还是不肯死心，转眼看到了角落里的拖把，于是笑嘻嘻地看向二毛。没办法，二毛战战兢兢地靠近笼子，在大毛的逼迫下悄悄地勾住了小婴儿。啊对了，啊对，做得好，啊对啊对，抓住他。哦，四个猴子，四个猴子。